崩中头，崩中第五，伫火光当中，伫咧燃亮。炮啊崩炸，良心就敢那伫咧昏雾当中。炮啊崩袂停，代表愈崩愈旺。这是标着客家庄节有诶崩中大街，伫元宵节迄暗震撼顶场。还不错啦，大家都很热闹。晚上呢？共计有12条龙在这边啊，来表演，来呈现这个舞龙的舞技呢，给各位来欣赏。那鞭炮呢也非常的多。除了传统的炮啊崩龙，更有火焰艺术结合中文化，真特别的表演，让观众看甲如痴如醉。火焰台湾。两年崩龙求好运，听讲炮啊崩愈多，代表愈旺，嘛代表迎春纳福的意思。标题客家庄节有诶传统文化元宵庆典，崩龙闹元宵。BC新闻标题报道。